油变短。哦，真的什么都会呢，我只能在远处看他们。已经帮狗修毛修了第三天喽。今天是有什么造型？你知道你现在很像那个吗？在那个亲近农场的那个剃毛秀。太多毛了吧？都费辛苦你喽，连续三天才当模特。我已经准备眼不见为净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他的脚脚呢？去哪里了？我来眼不见为净好了。看不到，我看不到。在帮达菲剪毛哎，等一下再拍成品好了，那先忙。自己的狗自己剪，油变很短。哦，真的什么都会呢，我只能在远处看他们。哇，剪得很可爱。欸、老公，你怎么会剪宠物？你有偷学吗？好可爱哟、哦。哎呦哎、欸，毛变很短。今天呢？我走走，我走走嘞，好，说拜拜。已经帮狗修毛修了第三天喽。今天是有什么造型？你知道你现在很像那个吗？在那个亲近农场的那个剃毛秀。太多毛了吧？都费辛苦你喽，连续三天才当模特。我已经准备眼不见为净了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他的脚脚呢？去哪里了？我来眼不见为净好了。看不到，我看不到。给你们看，我老公到底把我们家的狗剪成什么样子 ？Hello， 老板，我只是要小小修哎、欸。对啊，就是小修。我的小修，你把它修成这种是比赛型贵宾的毛了，还是我开间宠物店给你？可是我觉得你会得罪客人，因为客人说他有小小修，你都给他大修哎、欸。很可爱，辛苦了，等一下吃个肉肉好不好？